华尔街传奇，桥水创始人达利欧的财富原则下集。书接上文，零二，面对自己。每个人都说要面对真实的自己，但很少有人能做到。我们要的不是空喊我要自强，我要充满自信之类的口号，而是谦逊。谦逊英文是 humility 和 humble， 绝对是个好词。我喜欢敢用谦逊形容自己的人，这可不是假客气。达利欧说，谦逊可以帮你克服两个认知障碍。第一个障碍是自我，这个词我们用的不多，含贬义常指被自己过度重视的那个自我。我们多次说过，人的大脑中经常会发生争论，争论中的一派是人的各种情感，主要由大脑中的杏仁核区负责，很大程度上是潜意识的。比如说别人一批评我就不高兴，一说话就怕犯错，这都是人的本能，是几十万年进化的结果，基本都是动物属性。另一派则是理性，主要由大脑的前额叶皮质区负责。理性是人区别于动物的一个最重要的素质，我们的理性思考是有意识的。如果你真要追求真理，就应该让理性思维占主导。反之，如果你只是想表现得很正确，那你就是让感性思维占了主导，你被杏仁核绑架了。自我是非常感情化的东西，它会给你建立一个心理防御机制，因为你不喜欢犯错误的感觉，所以你的本能反应就是总想强行辩驳。别人一批评你就怒了，因为你害怕面对复杂的东西，你就总是希望把问题简单化。你的出发点不是面对现实，而只是我，这就是自我带给我们的障碍。第二个障碍是盲点，不同人看问题的视角很不一样，有的人喜欢看大局，有的人喜欢看细节，有的人是线性思维不会拐弯，有的人是侧面思维爱钻牛角尖。达利欧工作几十年，一个重要的人生体会就是人与人大不相同，别人看到的可能是你连想都没想到的。把这两个障碍放一起，那么常常发生的情况就是你根据自己有限的视角做出一个判断，然后你就开始固守自己的判断，别人在说什么你都听不进去了。所以达利欧说，人最大的弱点就是主观形式，能跳出自我的限制，站在一个更高的层面上审视自己的弱点，这才是高手。一般人都爱说我们要有开放的头脑，而达利欧更进一步说要头脑极度开放。03，激进是听取意见，头脑极度开放可不仅仅是别人给我提意见我不翻脸，而且是别人不给我提意见我就难受，这不是被动而是主动的开放。你得总是担心自己看问题没看全，总是怀疑自己是不是错过了更好的选项。做重大决策之前，你总是想方设法把所有相关信息都搜集过来，这种心态才是头脑极度开放。所以我一直觉得中庸中的戒慎乎其所不睹，恐惧乎其所不闻，不是说自己一个人的时候要谨慎小心不做坏事的那种慎独，而是说常常担心有什么东西自己不知道，要主动寻求知识。说到这里，我们还是得引进一个英文单词 synthesis， 这个词大概翻译成综合，也是我们不大常用的一个意思。综合的意思是你主动去调研所有相关的知识，然后自己做一个综合判断。你可能看过一本非常经典的书《如何阅读一本书》，其中提到最高层次的阅读就是这个综合的功夫，这是完全主动的阅读，你要找来各种相关的书放在一起读。达利欧这本书里一说决策的事，综合这个词就要出现好多次。你对某个问题感兴趣，不是读一本书听一个专家说完就听风就是雨，你得全面考察各种意见，但听取意见也不是谁的意见都听。达利欧有两个标准，第一，这个人一定要是具有可信度的，可信度有个硬指标，这个人在相关领域至少有三次成功经验。第二，这个人善于保留与别人不同的意见。一般人争论问题常常陷入两个误区，一种是说着说着就吵起来了，为了自己的面子而故意跟别人争，另一种是为了保全对方的面子故意说与对方一样的意见。这两种情况其实都是在为了感情而争论，真理追求者可不能这么争论。咱们举个达利欧自己的例子，几年前一次体检，医生发现达利欧的食管里出现了病变，医生说这个病变很有可能导致癌症，而食管癌是不治之症，基本上他的意思就是达利欧可能很快就要死了。达利欧非常震惊，但表现的还是比较平静，然后他就进行了综合。这位医生是约翰霍普金斯医院的，这已经是美国最牛的医院之一了，但是达利欧去请教另一个很牛的医院的一位医生，得到了一个完全不同的答案。那个医生说这个病可以治，但要做一个大手术，把胃和食管的一大部分切除掉，而手术的成功率是 90%。 达利欧一听两个医生的观点如此不同，就干脆让他俩一起聊聊，开一个三方会议。
然后他就目睹了非常有意思的局面。两个医生，一个说要保守等死，一个说要做大手术，但是他们并没有吵起来，两人很有职业风度，在整个会议过程中尽可能深入地交换了看法，寻求共识，可最后还是保留各自的意见。问题并没解决，但是达利欧对自己的病情有了更深入的了解。然后达利欧又找了第三位专家，第三位专家给的意见居然是这个病很好治，只要每三个月检查一下，要是出现新的病变组织，用一个设备把病变组织切除就行了，其效果跟做大手术是一样的。达利欧索性又找了两位医生，这两位医生都比较同意第三位医生的看法，而且他们建议先做个切片检查，看看到底有没有癌症。综合到这个程度，达利欧心里基本上就有谱了。现在有三个专家的意见一致，而且他们提出的方案显然风险最小。结果一做切片检查，达利欧的食管里根本没有出现什么病变，完全是虚惊一场。这件事的教训难道不是很深刻吗？这些世界一流的专家居然对同一个问题会有如此不同的看法。在做重大决策之前，我们还真是戒慎乎其所不睹，恐惧乎其所不闻啊。由此得到，一，你得知道自己真正想要什么；二，你得非常清楚自己的弱点；三，你得激进地面对现实。我们从英文世界引进了两个词，自我和综合。下次再有谁固执己见，你可以问问他是不是有个特别大的自我，需要学学综合。普通人做事总是把不伤害自己的感情放在首位，一天到晚担心这个害怕那个，特别脆弱。如果一个人能克服这些弱点，明确知道自己是谁，自己想要什么，应该怎么做，他就会非常坚定，对生活就有掌控感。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，让我们打开财富之门，享受美好人生。这里是财富记频道，我是钱老板，感谢订阅、点赞、评论、转发、打开小铃铛，我们下期视频再见。